欢迎来到 TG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王一博写明信片，为冬奥健儿加油，干净清爽的形象引人注目。UNIQ 王一博写下爱的明信片，为冬奥健儿加油助力，牛仔外套配白 T 恤，干净清爽。久未露面的王一博终于露出开年的全新形象了，许久未见，看着有点陌生的感觉，但是依旧挡不住他那副清爽干净的模样。在通过视频的方式表达了自己的爱意，跟对于现在正在比赛的冬奥会运动员们的祝福。视频中，王一博说自己一直在关注比赛，看到他们在赛场上拼搏的样子非常的燃，希望大家快乐地享受比赛，同时祝福大家元宵节快乐。这次呢，我们看到了王一博很认真地为冬奥健儿们手写明信片，一笔一画地书写着自己的想法，认认真真的模样，看起来王一博是非常重视跟尊重这份爱的传递。然而呢，吸引大部分人的就是王一博的全新形象，穿着牛仔衬衫搭配白色 T 恤，看来整个人非常的清爽，很干净的一个大男生。与此同时呢，我们总感觉王一博貌似变了，是的，他的头发又剪短了，这样子整个人的面部都显露了出来，整个人看起来貌似有点陌生的感觉。都怨这么久都不露面的原因，大家都快忘记王一博长什么样子了。曾经每周都可以看到新鲜的王一博，如今时隔一两个月才能见到，虽然网上的各种的视频广告一堆都是不同时期的提前拍摄的，当下新鲜的波波倒是一直都没有。这次可谓是开年后全新的模样出现在了我们视野中，再加上王一博剪短了头发后有种恍惚了一下，才会让人感叹貌似不认识他了呢。就想问王一博啊，你知道大家都在等你吗？如此决绝的让大家等你这么久，大年初一的照片还蒙着面，你也太见外了，怎么几日不见如此吝啬了呢？不知道你的摩托小区的居民们想你想到天荒的老了吗？不知道他们对你的思念早已横飞唾沫星在网络上了吗？哎呀，下次请你不要这样了，重要的日子里一定没事多出来两个箱，别总是小广告发个不停，比起你的广告他们自然更喜欢看到你啊。都说王一博活成了自己，可是不能否认一点，他在大众心中的形象一直是积极向上的，更是正能量的代表，是一个充满青春活力的年轻人。多少人通过街舞滑板综艺节目认识了，更有不少人通过他饰演的角色而开始关注他，曾经他是热搜榜的常客，如今他却减少曝光率，潜心于演员这条路，一门心思扎在剧组里，甚少露脸了。只能说各位小伙伴们，现在的娱乐大环境只能靠实力跟作品说话，王一博的选择是正确的，我们如果想一直看到他，必然是通过好的作品来证明的。曾经王一博是爱豆，有常驻综艺，有出彩的舞蹈，如今他一步一步在转型中，通过好的作品来跟大众见面，尊重他的选择，就需要耐心等待作品的上线哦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